大家好。我今天要玩什么玩具呢？我拿我魔法棒变出来给小朋友们看一下吧。巴啦啦小魔仙屁！哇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什么？这么新奇的玩具！这么新奇的玩具！这个是一个城市的工程车，这个是什么颜色的？这个是红色，这个呢是橙色的。这边有好多的颜色，不过今天我们展示的是橙色跟红色的。姐姐，我们一起来玩吧。好啊，那你要什么颜色的呢？我要橙色的。好，那我们打开包装看一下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先把它给拆起来，这边有一个钢丝，把它这样拧一下，4个角打开，这边也是绕一下，这边。我们小朋友们，我们已经拆好啦。姐姐的这一个是红色的云梯车，它也是属于工程车里面的一种，它可以伸好长好长。这边是我们工人可以待的地方。那妹妹你的呢？我的这个是挖掘机。挖掘机哦，那你有见过真的挖掘机吗？我没有见过。那你喜欢挖掘机吗？喜欢。那小朋友，你们喜欢姐姐手上的这一个云梯车，还是妹妹的挖掘机呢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这个跑得有多快呢？哇，它还可以这样子哎！你要跑过来。我说啦。哇！到底是你的厉害还是我的厉害呢？我的厉害。哇，好厉害呀！好啦，我们视频就玩到这里啦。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我们哦。拜拜啦！